我觉得被美国人说台湾人规矩很多，我没办法接受，因为我觉得美国人毛才很多，规矩超多。我之前我记得5年前我去泰国泼水节，我去玩，然后那时候我跟我一群朋友，我们就认识了一群美，也是一群美国人，然后里面有个女生很可爱，然后我就是有跟她就是泼水节玩一玩，有来电这样子，然后就是有算是有小把到她。我的那个泰文跟英文也没那么好，我就用比手画脚，我就跟她讲说，把这个食指放在这里，然后把中指放在鼻子上。然后另外一个手也这样做，你知道会变成什么吗？干嘛 ？I miss you。好了，这可以喷吗？对对对对对，这个要喷，这个要喷，这个要喷。你自己过去了，你自己过去。不是，你太享受了。反正我就是把到他，因为他觉得我很可爱。然后你知道这样就可爱。再喷他的母爱，因为我觉得他很可爱啊，不管我做什么他都 OK 啊。他就邀请我跟我朋友去他的 villa 里面玩，他们就租一个很大的 villa。哇，富婆哎！对，他就是还不错，有钱的美国人，应该是阿姨，可以不用努力的阿姨。我就想说，一定要是阿姨，应该是就是可爱的女生，是年轻人哦，是就感觉好像蛮有钱。我想说应该可以来一个不错的艳遇，或是说一个美好的度假假期，很会玩。然后就来到他的房间，然后因为他们的那个 villa 很大嘛，我就跟他，我朋友在下面喝酒，我就跟他就是主卧室在聊天这样子。因为那他泰国很热，我戴的造型是一个草帽，好，那草帽是有点像是牛仔造型的那种弯起来的草帽，然后我就戴着聊天聊着，我就觉得很热嘛，反正也不在户外，我就把帽子拿下来放在他的那个床的枕头上。是怎么了吗？他大生气啊！为什么？他性情大变，他叫我 get out of here。哇哦！然后我就想说，奇怪，你前面我们聊得那么开心，玩水泼水啊，那边跟你这边爱心，然后你很开心，你现在来你家喝个酒，整个泼到他内衣都露出来了。对啊，然后你现在突然跟我变脸，我觉得莫名其妙。然后我就问我美国的朋友，他们就说哦，原来他们在美国的某些地区，其实是尤其是牛仔很盛行的地方，对，就是他们的人过世的时候，他们会把牛仔的帽子放在他们的棺材上面。如果你也类似这样动作，你把类似像这样的牛仔帽或是帽子，表示你要过世啊，表示你不吉利，好像你在说他诅咒他死一样。然后当时就觉得天哪，美国人的毛也太多了吧？有吗？不然有这个状况吗？其实我觉得你刚刚讲的这个，他会知道这件事情，一定是一个阿姨，因为这个是。不用努力的阿姨，爱面子，他不敢承认是阿姨，而且那个阿姨根本就是想花钱包养你而已。对，就是钱到位，价钱很重要。就阿姨美，阿姨甜，阿姨口袋都是钱，年少不知阿姨好，做宝妹啊当做宝。阿姨好，阿姨妙，阿姨床上。干嘛啦？可以啊，阿姨就是这样美。对，人生不要有下限。有经验了，玉林哥。我以前也跟房东太太在一起过啊。有啊，你要讲讲啊。因为你很穷的时候付不出房租，没有爱，我单纯只为了抵掉那个顶房租。来，莎莎，莎莎，不好意思，让你知道我也有这一面。在台湾，很多人很相信鬼，很怕鬼。你不怕鬼吗？我们是在乌克兰，我们是怕神经病，因为神经病到处可以遇到鬼，神经病比鬼还可以，是不是？反正，在台湾大家都很相信鬼，所以有那种农历七月，我是觉得那个时候是最烦的事情，因为阿嬷就是非常相信。你知道阿嬷是谁吗？阿嬷是她老公的阿嬷，阿嬷怎么了？很可怕。阿嬷怕鬼。阿嬷怕鬼。阿嬷对啊，居然她怕鬼。我是觉得鬼要怕阿嬷，但是我们是相反。反正阿嬷就是很怕鬼，然后就是很就是要按照那些拜拜什么的啊。但是七月是刚好夏天啊，夏天很热，然后如果不是夏天去海边玩水，不是去爬山，那什么时候呢？我们还是夏天出去，然后我们就要。准备出门了，我们就拿了那个设备啊什么的，然后阿妈说啊，你们要去哪里？我们就是说我们要去海边哦，他就说哇，开始念，念了很久。后来就是如果要去爬山或是去海边的话，阿妈就是会问，我们就是会说啊，我们就跟朋友去吃饭啊什么的，不然他就是会念不停。那当然了，因为七月。爬山啊，海边啊，真的还是河边啊，通通都不行哎。你在那个河里面，对不对？你那边那水才到这边而已哦。反正我是都要小心。你就会感觉哦，有一个力量一直在拉你的脚，那整个砰把你拉跌倒，你就扑在水里面，再也起不来了。或是有人在压你的感觉。
我有一个朋友去河边烤肉，那个水也才这样而已哦。对呀、啊。他一滑倒，整个扑在水面上，然后脸朝那个河底，对不对？嗯。他看到河底那个泥巴里面呢，有一个人的脸，出现一张鬼脸跟他。通常去烤肉一定会喝酒，所以我想他有一点不会去喷去喷。像我妈也是蛮迷信的，因为我很想要怀孕嘛，所以我妈就会提供很多一些奖励措施、偏方。然后她有一次呢，就是过年的时候，她就带我去一个庙拜拜，就是想说只是拜拜，她就开始说，哎，这个庙的后山很漂亮，我们可以去逛逛，逛逛逛逛，她就说，哎。这里怎么有一块招牌？然后招牌上面就写说，后山有500尊罗汉，每一尊罗汉的头都摸到了，就会怀孕。500尊罗汉，然后真的是他就在山头满坑满谷的罗汉。原本就想说，那就摸个一两尊应该就可以，就一时一时。我妈就拿起手机开始录影收证，你每一尊头都要摸到，确认要摸满了500尊，真的摸了500尊，500尊摸完大概2个小时，哇，太多了啦！我真的很认真摸，而且还要上上下下。他摸他的头哦，对，摸他的头，他对他不会不敬哦，应该不会，他就是说摸其他人，然后再抢枪哎，抢枪也在摸，哇，你们真的是有一套哎。真的是摸完500尊，大概就一个半小时过去。我那时候为了求运，然后屏东山上有一家公庙，很小间，它供奉的是一个巨石啊。其实啊，你这样看就知道了，它那个含义就是一根那个巨大的男性的生殖器，男性的生殖器，好大一根哦。然后呢，大家要排队哦，要去亲。啊，多不卫生啊！我排在第15个，那有的人呢，可能啊求子心切，不止亲，垃圾啊，对不对？放感情。啊，可是那个旁边有师傅在看啊，为了表示我们曾经硬着头皮哎，那个被他打到都口水呢。我也是，这个好恶哦。对呀，啊也没有用。没有怀孕。对呀、啊，接下来、来，我们来聊聊，万一不小心触犯禁忌 ，barbecue 了怎么办 ？barbecue 怎么办 ？barbecue 了。对这个部分呢，我一定要跟对面的外国人，还有即将要来台湾玩的外国人说一下。不管所有的迷信你们多不信邪，这个东西一定要拜托你们注意一下。注意。捡到冥婚红包。现在还有哦。要塞钱当做这个贺礼哦，这件事情是这样的，因为通常大家捡到冥婚红包都会不知所措，对，而且现在冥婚红包有各种的手法跟手段，它不只是红包，像通常我们都会捡到这样的红包，在路上是绝对不要捡的，但现在有各种手法，比如说他们会放在皮包里面，你就捡起一个皮包，对，我有朋友是真的捡到钱包，然后钱包里面有，结果他真的那阵子每天晚上梦到同一个人，真的，因为就是要娶他的嘛，然后又会放在牛皮纸袋或者是拜尔夹里面的，然后。但是如果你看到这个，像我之前我一个 ABC 朋友，就他就不太知道这个习俗，他就我就有一次带他去南部，我们去玩，然后玩那个在南部一个地方，我们就看到有一群枫叶，就比较漂亮的地方，就想要下来拍照打卡嘛，结果一下车，因为我在停车嘛，就看他冲过去要拍，他就发现地上有一个这样的红包，他就冲过去捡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怎么会想捡、啊？他不，因为红包他觉得有时候过年啊，有贪念，你知道吗？他的印象是有缘分，他就觉得印象中就是红包过年就是有钱嘛，他觉得我捡到钱呢，他让他去拿。然后我一听完就看到他，我来不及了，我就叫说：“哎，不要，先不要。”他就给我捡起来了。然后你知道他一捡起来哦，旁边有一个阿嬷就从田野冲出来，我跟你讲是手刀哦。这样冲过来，直接冲过来，完了！我想说，我一定要救我这个朋友，对，我一定要救我这个朋友。我马上从我皮包里用我最快的速度拿出了2000块，直接所有的现金塞到里面，然后把它放在原地，刚刚捡起来的地方，然后刚想说，恭喜哦，祝你们就是新婚愉快哦，就是祝到好人家哦。然后把我的朋友拉着上车就走，我朋友就问我说，到底怎么？你怎么了？干嘛那么紧张？这样能破解吗？对，我就说，因为这是我的长辈告诉我，他说，如果你在路上啊。不小心误捡了红包，尤其是那种冥婚的红包，你要趁那个人来找你的，他家属来找你的时候，你要赶快拿现金塞进去，当成一个是贺礼，就好像是你来参加一个婚礼，是来宾，是嘉宾被邀请的人一样。好，然后把这个礼还他之后，放回刚刚捡的地方，原地的哦，还要很恭敬的、心诚则灵的跟他说。新婚快乐！新婚快乐，恭喜你，恭喜啊！最好用台语，好，赶快走。哇，学起来，你就可以破解。医生那个就是真的是算好运，医生也是捡到那个冥婚的红包。他有捡到。欸、他一下子不知所措呢，因为怎么办？因为他们拍外景嘛，旁边都有配师傅嘛。哇！他师傅跑出来说：“你死了，你完蛋了，你。”啊，医生说：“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”
师傅说我能怎么办，我就恭喜你快结婚了。后来医生半夜睡梦中女生来托梦，哇，跟他讲话，拜托你把红包放回去，我不想嫁给你。连鬼都不要，要小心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讨论呢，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小铃铛收看最新影片。欢迎大家在影片下面留言给我们意见，想看更多精彩内容，请点选旁边的影片。